比起影视剧里最让人记忆犹新的画面，我们总会想起来《大话西游》里面呢紫霞仙子眨眼的经典瞬间。紫霞仙子的形象就这样住进了我们的心里。这部剧里不仅仅是紫霞仙子的形象深入人心，还有大圣和紫霞仙子之间的爱情故事也让人为之动容。除了在戏里紫霞仙子和大圣是一对情侣，当时在戏外的周星驰和朱茵两人也进行着一段维持了3年的地下恋情。朱茵出生于1971年的香港，1991年刚刚20岁的朱茵还是香港演艺学院戏剧系的一名学生，凭借着出众的外貌还有时常被老师夸赞的演技，朱茵接到的第一部资源就是《逃学威龙二》。这部电影让观众们记住了这个美艳中又带着一丝调皮可爱的朱茵，朱茵也从此打开了自己的演艺之路。然而这部剧不仅给朱茵带来了成功的事业，还带给了朱茵一场难忘的爱情。在剧里，朱茵和周星驰两人的爱情让20岁的朱茵感受到了青春的萌动和爱情的萌芽。面对对周星驰的那份喜欢，1992年周星驰和朱茵两人开始了3年的地下恋情。在这3年里，朱茵或许是没有安全感的，长期的不安终于在周星驰被传出轨背叛的时候一切都爆发了。一段感情3年时间足够让人铭记于心，和周星驰上一段感情的伤痕朱茵用了3年的时间修复，直到朱茵遇见了黄贯中，这一切发生了改变。当时的黄贯中和朱茵已经成为了邻居，直到有一天朱茵收留了一只走失的狗狗，通过狗牌上的地址，他发现这只狗狗的主人正好就是自己的邻居黄贯中，两人也因此结缘，之后两人开始相恋。黄贯中在追朱茵的时候坦坦荡荡，不怕被拍，不怕承认，也不在意身边是否有记者。黄贯中的爱让朱茵感到安心。2013年，有关黄贯中发文斥责他父亲的事件闹得沸沸扬扬。黄贯中说，在他小时候，父亲就经常对自己的母亲动粗，和朱茵结婚之后，他甚至对自己的老婆朱茵也动手，这实在让他忍无可忍。如果父亲再发生这种情况，自己也不会再客气了。那些年间，黄贯中的事业也一落千丈。黄贯中说，他以前不明白自己为什么这么倒霉，但遇见朱茵后，他懂了。他说自己这辈子的好运气都用来遇见朱茵了。